看看这儿，不是你们眼花了，今天咱们就是抢先体验6座的特斯拉 Model Y L。先给你们看一个小设计，你们知道这是干什么用的吗？各位可以评论区猜一波，一会儿告诉你们。这台车的外观和普通版本几乎是一模一样的，就这么说吧，它迎面向我驶来，我根本分不出来它是5座版和6座版。但是我感觉这台车更像特斯拉 Model X 青春版，都是6座车型，它没有欧翼门，而且带了 L 之后，车长将近5米，轴距也超过了3米。这个轴距可以说是家族一个地位，一会儿咱们上去试试这第3排表现到底怎么样。但是作为一台6座的家用车，看看这儿。前后都用了19寸的轮胎，而且是鸳鸯胎，前255后275。对于一个电车来说，用宽胎会损失续航的，但是开宽了以后，它抓地性会更好，而且你开着也会更爽。现在前排是我的驾驶位，第2排空间的话很充裕，一会儿我坐这儿，让我同事去第3排。我现在的座椅靠背几乎已经和 C 柱平齐了。第3排还有一个小细节，在座椅中间还有2个 Type C 的口。这台车的内饰风格依旧是我们非常熟悉的特斯拉的风格，简洁风。像是有商有的彩电还有冰箱它都没有。这台车对于家庭用户来说比较实用的是，第2排和第3排全都有安全座椅的接口。对于特斯拉来说，它的舒适性是升级了的。比如说第1排和第2排都带通风加热，第3排也带加热，中控屏的尺寸也比普通版大一些。再看看这儿，比普通版的座椅还要运动，但是它的头枕还有腿托都是可以调节的。现在是6座打开时候的备箱空间，我刚才试了，你不用考虑这个空间的排列组合，后备箱放4个20寸的行李箱，它还有前备箱能放1个20寸的行李箱，还有一个特别贴心的设计，打开盖板的时候它是带磁吸的，所以你找东西的时候会更加方便一些。是不是感觉这儿有个台阶躺着不舒服？它还有一个小心思设计，就是这盖板你反过来用。现在它就纯平了，可能很多朋友说这第2排还有过道呢。刚才我也问了工作人员，后期官方可能会出这种充气床垫，不过以特斯拉的销量，就算官方没有，第3方可能比它做的更好。这次虽然有了第3排，但其实这台车加速还是蛮猛的，100公里加速4.5秒，咱们踩一脚试试。而且它的车重控制不错，虽然是4驱的车型，但是官方说100公里电耗只有12.8个。现在底盘上还带 CDC 了，咱们过一个蛇形绕桩，还有减速带，看看它表现。现在体验完6座版了，我坐在一个普通版本5座的车里，我甚至感觉 Model Y L 比普通版的 Model Y 的第2排还要舒服，而且在驾驶的过程中，虽然是台6座车，可能很多朋友就联系到了居家感，但是它开起来感觉还是那种比较偏向于运动的 SUV。我感觉6座版的受众群体，除了是有第3排刚需之外，还有一类群体是我平时就拿它当4座使用，我想要更好的驾乘感受，还想要一个更大的后备箱。目前6座的友商也不少，别人都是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，你们是更喜欢这种简约的感觉，还是更想要配置丰富点呢？记得点赞关注哦。